欢迎来到不落城的 Coding 教室。平时写 App Inventor 在拉拼图的时候都会出现一个声音，像这样的声音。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关闭程式拼图的预设音效。点击左上角的这个地方，会看到音讯的控制设定。如果没有看到，就先拉动拼图让音效产生后，再次点击左上角的这个地方，就会看到音讯的控制设定。在一般预设的情况下，该设定会设为自动或是允许。我们只要将其设定设为静音，即可关闭拼图的预设音效。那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，有任何问题欢迎私讯不落城的 Coding 教室的粉丝专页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